首领，老领高领，他们来的礼拜。Hello， 大家好，我是元昭，今天我们来评测就是Corrida Deluxe Balito Lex by Stamp， 这是我们这个礼拜四的强化形态。那么这个强化现在目前是只有维斯有的，这个 Bites 只能拿一个龙壳的这个盾牌。那么造型部分就是一个恐龙蛋裂开，里面是一只机械恐龙的样子。那么包装的话随便看一下就行了。然后这里有说这个龙蛋是可以识别所有印章，目前所有印章的名字，然后是怎么玩法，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那么废话不多说，把它打开来看看它的表现如何吧。拿出来之后就是这个样子了。前面的部分和印章下面这个部分都是使用这种粉紫色的这个透明零件，中间是采用这个银色的蛋壳，然后这一边呢还有一些渐变的金属蓝色。那么后面这一部分和这个小尾巴都是使用的成型蓝紫色吧，应该是。那这里是有一个按钮，摁下之后是可以直接打开蛋壳的，就是这样。然后里面的各小机械龙也全部采用的是金属蓝色的涂装。里面呢是有这个眼睛部分呢，就是一个发光零件。那在这个侧面呢是有一个怪怪的小口，摁下去就是这一个，摁下去之后它是只会发光，目前是不会发出任何声音的，应该是和之后的维斯的强化形态联动，但目前的话是没有任何声音的，应该是在那个闪耀蝗虫和远古龙里面学到教训，会把之后强化的联动玩具是放在另一个玩具上面。哇，玩的还真有理的。那么来听一下它的音效吧。那么摁几下都是一样的音效，长按也是。那摁下就是一个不同的按下音效，和之前的是不太一样的。那么单体把玩就是这样，我们来联动一下腰带吧。那么直接来听变身音效，然后是先把暴龙的印章摁到上面，然后摁压下去，对着这个地方的红外线。那它发出这个巴里巴里的声音就可以摁章了。那么第二个变身音效就是缩短一点点的版本。那么怎么触发呢？首先你不能给它扫这个暴龙印章，随便拿一个什么印章给它扫，或者不插印章扫，直接拿去变身，那它就会扫一段。那直接来示范一下吧。那就是这个样子了，直接来听一下它的必杀技。那先是不插这个任何印章的音效。触发先把它掰到待机的时候。把这个合上，然后插上你要扫的印章。我现在是暴龙，然后就 Lucky 这样子，第三。那就是这样，我们把全部印章都扫一下试试吧。那么10个印章，它最高上限应该是10个印章。那么我们先不按顺序，随便扫10个印章来试试看。蝙蝠、蝗虫、
巨齿鲨、老鹰、独狼、这个翼龙、猛犸、狮子、螳螂、这个看看上线没？那它已经上线，那就会报出一个 Max。那么必杀技就是属于两种，第一种就是10个印章全部摁下去，它就直接开最终大招。那么第二个大招就是你摁几个印章，那只要不打到10个，那它就会开必杀的时候一个报名，那就是这个样子了。那和腰带联动就是这么多，我们拿出其他东西来看看吧。那么首先就是这个双面驱动器。那还是通用音效之后报一下自己的名，那这个没什么意思啊。那欧因巴斯塔庇护体又出来了。那联动武器也没什么特别的，然后就是这个手机枪，还是被对大家听了音清楚一点。嗯。那它就只有收录1句啊，这新的音效只有1句，这样啊。最后呢，也是可以直接普通的插上这个坐台的，也是没有任何问题。那么这次这个售价是多少？3000多日元吧，是普通印章的差不多1倍左右。那感觉还行吧，其实感觉。那主要经费应该都是在这个涂装和新开模上面，也是不错。不过之后肯定应该是会推出这个换色版本，对吧？然后听说这个 WISE 的强化版本是会放在12月月底，这个我也不好说。那就这样吧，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喜欢的话可以点个关注，还有3连。我们下期视频再见，ciao。